Hello Kitty 的世界。Hello Kitty， 你好。Hello Kitty， 你今天怎么穿成这样呢？我们全家要一起去度假，要去海边玩哦。哦，好棒啊！你去海边要做什么呢？我要去游泳、竹沙堡，还有吃很多冰淇淋。你没忘记什么东西吧？哎呀，我忘了一件小东西。Hello Kitty， 还好你想起来了。不过你要像这样穿着泳装出门吗？对呀，我想到了以后直接冲去海边玩。好好度假去吧。